有这么大的乌坊，这应该有个10斤左右。这个能不能吃的？这个能吃。我们毒的。这个，哎呀，我们就不吃。吃出毒来，防肥防患。有点宽。500，500。600买回去给我投了。6好，这是你的了，600，你赶紧给钱。我们现在到达了一统暗沙，今天开始呢，就要开始钓大金枪了。你看远处有很多艘大船都是在钓大金枪，但是钓金枪一定少不了活饵、池仔和飞鱼，所以白天呢我们会集中来钓池仔。有了池仔，晚上金枪就没得跑，所以白天生产，晚上也要生产。现在就进入到我们的钓活饵的时间，钓这个池仔和飞鱼。专门为了钓池仔和金枪，我带来一个专属于我自己的秘密武器。咚！我把我的抬钓竿给带来了。这一排大哥们用的都是纺车，我觉得我的抬钓竿速度会更快一些。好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啊，朋友们，看看我的抬钓竿，看看能钓出多少池仔啊！我中间没有加铅皮。我就让它缓慢的下落。哎，中了！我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情况。我靠！真的是我操！漂亮！咱这速度简直秒杀安维法的老鼠，这叫什么？番薯一枚。来！哇，你看这个鱼，哇！像这种4、5斤的，简直小 case。晚上如果允许的话，我都可以用它钓金枪。我的速度会比他们快很多。来了！哎，跑了！哎，来了！哇！哎，小心了！你这等会儿给人家挂完了，往回拉，你往回拉。好，让他过来吧。这个就是1条池仔，1条金枪。哎，小心啊！池仔一尾，啊，耶！目标鱼一尾。看咱这手竿也是不耽误事儿啊！来了，又1条，搞定！你们是不是以为我们已经到岸上了？其实并不是，我们现在到达的是火船，是一个非常有名的钓金枪的标点。基本上所有的海钓人都会在这个月份在这里面来钓大体型的金枪，大的啊上100斤吧，小的也有20、30斤，你说大不大？你看，所以现在我们所有的人都开始准备下竿了，我们也准备开始下竿了啊！大爷，现在啥情况？中了吗？那他中了小的。哎，彪哥呢？彪哥中了吗？没有，还没有。这都是高手，现在说没有，一会儿就给你100、80斤的就上来了。我们这个船上呢，因为钓金枪需要的活动范围特别的大，然后为了让大家能够平均分配，我们船上的人是分成2人1组。然后呢，因为我和峰哥钓位我们俩挨着，所以我和峰哥是一组。啊，每次下1支竿1个人钓。我现在要等接竿，这一竿给峰哥，峰哥已经等了1个晚上了，按捺不住了。我们火中鱼了！哇，我看到了，是我们的吗？我打在一起，我打在一起。让你走开一点。过来。哇，那边就。峰哥加油！峰哥加油！峰哥加油！彪哥加油！我们的鱼来了！哦，也中了，那边也中了。哦，他怎么狂拉了？大飞机炸了！哇，今天晚上大收获了！哦，大！哇，这是我，漂亮！走一个，耶！分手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哇！50斤，哇，60斤了，太牛了！
发财了！发财了！下一个就是我的了啊！下一个我们现在是一人一杆，刚刚那一杆是峰哥，下一杆是我。然后钓金枪的时候，这线杯不要把它给关上，要始终要打开。为什么？一旦中了鱼之后，金枪游速非常快，它会拖着这池仔瞬间的就往外拉，然后你这个时候再关线杯刺鱼。如果你关着线杯去刺鱼，就很容易断线。来，不大，再往回，感觉没啥力气了，不像刚才砰砰砰砰，但是应该还在上面。哇，在，上面有鱼。哇，金枪，前菜一尾。今天第一尾，比我上一尾。按照我的体型定制的是吧？这个5斤吧。这是家庭版。家庭版1顿的量。一个人中鱼3个帮，一个好汉3个帮。来，换我合伙人了啊！峰哥今天晚上大工程啊！这条有多大？最起码50加，这么淡定。现在接力第3个人在溜的，估计这条80加。哎呀！哇！哦，下雨了，大风出动了。好，再次接力，再次接棒啊！峰哥再次接棒，顶住啊！啊，给老板来，给我们老板来。好。哦，看到鱼了！80加，80加，80加，80加！哇！来的！哇！耶！我们只剩最后一个机会了。所有的活的池仔都已经没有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开始用这个小飞鱼。下面有小鸡仔吗？没有。哦，朋友把这个。哇！来了，也不是很大的，哦，行，小心不要往底下去，看着伸出去，再摇，这手摇，好，不行你就掉。行，啊，我行，到，哦，我行，来了。漂亮！耶，看吧！
金枪，一把它蒙住眼睛，它就不会乱动了。这跟淡水的鱼有异曲同工之妙。这就是为什么海钓人都喜欢钓金枪，这是一种这是属于凌晨5点的快乐，属于海钓人的快乐，属于肱二同居的快乐。